慎用修理厂的机油。不是说修理厂的机油不好，我所认识的修理厂基本都是从正规渠道进货，质量没问题。但修理厂他们都没有按照整车厂的机油认证标准给车主换油的能力。修理厂选机油就看3个指标，第一个基础油半合成还是全合成，现在基本没有用矿物油的了，你想用好的就是全合成，想省钱就是半合成。第二个指标粘度 0W40、5W30、0W20，这个不能用错。第三个是 API 的级别 ，SP 级最高 ，SN 次之。但欧洲和美国的车企都有自己独立的机油标准，这些标准要比 API 标准严苛很多。举个例子，都说德国车容易烧机油，70%的烧机油是由活塞环积碳导致的。在奔驰、宝马、大众的企业标准中，都有单独的一个测试项目——活塞环沉积物。机油到达活塞环，这个是必然的，而活塞环处它是高温，尤其气环的温度更高。那么什么配方的机油能够扛住高温，不在活塞环处烧结而沉积下来，才是适合这个发动机的机油。有人觉得欧洲车可以用欧洲的 ACA 标准，这个是 ACA A3B4 标准和奔驰 29.5 标准的对比，大家看看差多少。有很多人都是不在4S店保养，还自作聪明的不使用厂家认证的机油，然后抱怨烧机油。其实很多都是自己的原因。日系车呢，原来机油的标准低，都是用 API 标准，但随着节能的要求越来越高，现在日系车选机油比德国车还麻烦。德国车、美国车，你只需要看有没有企业标准就可以了。像大众的什么508、502，宝马的 LL01、04，奔驰29.5、29.51这些标准，你只要有这个标准就行。你甚至连粘度都不用管它，因为机油的标准中已经包含了粘度的信息。除非像齐齐哈尔再往北，你需要看一下低温粘度，否则只看有没有企业标准认证就行了。而日系车选机油需要看3个标准：粘度，再加上 API 标准，再加上 ILSAC 标准。比如说 0W20、SP、GF6 3个组合缺一不可。大家不要以为 ILSAC 仅仅是节能标准，它实际上是 API 标准的补充。除了节能，还有一些重要的点它不一样。比如说低速早燃的测试， API 和 ILSAC 低速早燃测试方法都是一样的，但 ILSAC 多了一个老化机油的低速早燃测试，这个 API 没有。如果你用没有 ILSAC 认证的机油，也1万公里更换，甚至你再多拖几个月，那就有损害发动机的风险。还有 ILSAC 对灰分的要求也比 API 严格得多。没有 ILSAC 认证的机油可能会堵塞颗粒捕捉器。修理厂为什么没有办法用整车厂的标准给用户换油？因为整车厂的标准会导致 SKU 太多了，修理厂它根本就没有办法备库存。用户比较正确的做法是先查保养手册，确认厂家要求的机油标准是哪个，然后再去选购机油。如果你搞不明白的话，也有一种简单的方法，你到某东上直接买原厂机油。某东上很多卖机油的就是4S店，基本靠谱。车主明让你明白养车。